歌手、中国娃娃蔡幸娟宝岛举办庆生会，歌迷齐聚在展美妙歌喉。蔡幸娟1966年3月18日出生于台南市六甲区。1975年，蔡幸娟9岁时以一首《王昭君》夺得台南歌唱大赛的冠军奖杯，也是她的成名曲。1980年，14岁的蔡幸娟获音乐人黄仁卿赏识，成为新生唱片歌手，并发行第一张个人专辑《东方云雀》。蔡幸娟运营、编辑：树文杰，照片由蔡幸娟粉丝 Stanley P 提供。1983年，主唱电视剧《心形之我心》同名主题曲，以此曲他获得广大内地歌迷的关注和欣赏。3月11日，主题为《幸福的预感》蔡幸娟庆生会在台北市文华东方酒店拉开帷幕。蔡幸娟在庆生会上一展歌喉，蔡幸娟与粉丝模仿者合影。据了解，此次蔡幸娟将她的角色和歌迷们进行互换，让参加活动的每一位歌迷成为主角，共同庆祝和享受这一欢聚时刻。蔡幸娟在庆生会上蔡幸娟给歌迷签名，蔡幸娟与粉丝合影。